这是一个关于一只迷路的小鸟的故事。小鸟生活在一个美丽的花园里，它从来没有离开过自己的家园，但它对外面的世界充满了好奇心。有一天，小鸟偷偷溜出了巢穴，想探索一下外面的世界。一开始，小鸟感到非常兴奋和好奇，它看到了许多以前从未见过的东西，比如花园里的花朵、树上的松鼠和飞过的蝴蝶。但是，当太阳开始落山的时候，小鸟却发现自己迷路了。它找不到回家的路，开始感到害怕和孤独。小鸟开始寻找路标和指示来帮助自己。小鸟渐渐地感到绝望，它坐在一棵大树下哭泣。这时，一只老鸟飞到了小鸟的身边。老鸟听完小鸟的故事后，它告诉小鸟要如何找到自己的家园。老鸟告诉小鸟要找到最高的山峰，然后沿着阳光的方向飞行，就能够找到自己的家园。小鸟遵照老鸟的指示，开始飞行。经过了一番努力，小鸟终于找到了自己的家园，找到了自己的父母和兄弟姐妹。小鸟感到非常开心和欣慰，因为它终于回到了自己的家园。小鸟明白了一个道理，即使探索外面的世界，也要小心谨慎，不要迷失自己的方向。同时，当你遇到困难的时候，应该向他人寻求帮助，而不是一味地自己苦苦挣扎。故事寓意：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探索外面的世界是很有趣的，但我们也要保持小心谨慎，不要迷失自己的方向。